第109章，老古董了。电梯叮一声打开，林静的视线从外头鹅黄色的裙摆往上，最终落在那张素色天然的脸蛋上。纤细柔美的身体，墨黑的长发，白皙到看不到毛孔的干净肌肤，在灯光下仿佛泛着珍珠般莹润的光泽。许是因为年纪小，再配上这一身精致复古的裙子，古色古香的像个从画里走出来的大家闺秀。林静突然觉得自己天生的时尚嗅觉在这个丫头面前好像瞬间失色了。几乎是下意识的，她抬手拦住她往电梯里走。哎，这位小姐，能请问您身上这套衣服是哪里定制的吗？很特别的真丝面料，比起他工作室里的似乎质感好很多，也更细腻。而且他这个年纪的女孩子很少会喜欢这种风格的衣着，可偏偏这样的风格穿在他身上，把他身上那一股子素雅大气从容优雅表现得淋漓尽致。他从没想过为这个年龄段的人设计这种风格，一直以为年轻张扬的女孩子驾驭不了，却没想到让他亲眼见到一个能把这种风格驾驭得挑不出丝毫毛病的丫头。看来他今天来这场拍卖会来对了，真是捡到宝了。被拦下，云溪愣了下，抬眸看了眼眼前的男人，脑海里搜寻了一下自己上辈子的记忆，总算想起来这个人是谁。这不正是那个被云子霖捧得跟神一样的国际设计师林静吗？上辈子他虽然只见过他一面，可林静这副妖孽的模样却让人印象深刻。设计师的颓废时尚疯狂在他身上都看不到，你能看到的只有邪气和贵族式的优雅。即使回到多年前，林静这张比女孩子还要漂亮的脸蛋都能让人过目不忘。啊，我这套衣服吗？云溪低头看了看自己身上这套裙子，有些为难。这套裙子是我奶奶年轻时候的陪嫁，江南老一辈的丝织技术，现在恐怕不容易找。哦，原来是老古董了。林静有些遗憾，事事想到了什么，快速地从钱夹里取出一张名片递了过去。我叫林静，是个设计师，有时间能来我工作室看看吗？我也设计过几套你这样的衣服，就是找不到能穿它的模特。你很不错，很有气质。啊，云溪一脸懵逼地看着手里精致的名片，再看看一脸真诚的男人，真没想到别人梦寐以求的东西他就那么轻而易举地得到了。啊，好，有空我一定去。接过名片，云溪礼貌地冲他笑了笑，转身进了电梯。目送他离开，林静这才反应过来，这里是三楼，普通人不能上来。他是怎么上来的？似乎想到了什么，他猛地转身，刚转身就看到站在身后的少帅大人。刚刚。他就是你那套花色礼服的主人。啊。林静一脸懵逼，自己到处打听的丫头竟然就是刚刚那一位。穆少帅这口味果然很特别。那他为什么没穿礼服过来？哼，你问我，我问谁？穆飞驰也是一脸不悦，直到他见着拍卖现场的云子霖，他才知道不是那丫头不穿，而是礼服被抢走了。回到拍卖现场，云溪侧身站在台阶柱子后扫了眼现场。这个时间
大部分宾客都到了。靠近拍卖台的三张主桌上，沈老夫人和沈夫人都已经到场。蒋家那边来的是蒋家的两个儿媳妇，不出他的预料，二儿媳林韵荣带着蒋恒林一起过来了。